咱们大家早上好。通过昨天我们拍的跟小乔爸妈商量我跟小乔我们的定亲的视频，其实我在视频下方也看到了不一样的评论。好心的粉丝朋友，观看我视频的老铁粉评论的是特别心疼小伟，因为他的评论我看了一下，他说在他们那个年代啊，都是父母双方什么的什么都是给他们准备好，很幸福啊，这样的婚姻。但是的话，由于我的话，可能家人们也看到了啊，就是不一样吧，因为可能是我自身的家庭原因，由于我的爸爸身体自己都已经那样子了，你说假如说我的爸爸身体好，或者说我妈妈跟我爸爸的话没有分开的话，也许我的人生我的婚礼也会像很多家人们一样，有父母为我操心为我去办。但是我生在了这个家庭，我能怎么样呢？还是呢只能靠自己啊。还有就是乔爸昨天特别让我感动，真的。所以说今年我都已经37了，认识小乔，认识了乔爸乔妈他们对我的那种信任。而且的话，昨天在视频当中乔爸也跟乔妈承诺了啊，就是说只要我跟小乔我们两个能够好好的，只要我对小乔好，什么彩礼什么的他们都不要。就是我心里是这样想的啊，他们越是这样对我的话，可能我心里觉得越是欠乔爸跟乔妈的。我相信啊，以后时间来的是方长嘛，我也不相信我小伟的命运会一直那么糟糕。如果说有那么一天命运照顾我一下，条件好一点了，我觉得不要说什么彩礼了，就是孝敬乔爸乔妈一辈子都是我应该去做的。其实每个人这一生啊，真的经历的都不一样。特别是我看到视频下方有一些评论，心里特别的不爽，总是觉得小乔跟我在一起不可靠啊，不会幸福的这些粉丝朋友。在这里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小乔人很聪明，我跟小乔是用我的真心跟行动去对待小乔。虽说现在的我几乎是一无所有，但是有了小乔，我有无穷的力量和动力。人嘛，既然有别人不看好我，或者说看不起我，我觉得除了努力，其他的啥都没用。但是我还是得感谢，不管是在我视频下方，看好我们的，善意的鼓励和支持我们的家人们，还有就是那些不看好或者说还有想拆散我们的那些朋友啊，其实我觉得都应该感谢你们。既然你们不看好我，就是你们因为你们的不看好我，才让我懂得去如何的努力。人生何尝不是啊，有些话站着说话不腰疼，还有就是别人的话有些人从来不顾感受的去说。我相信啊，只要小乔信任我相信我，比其他的什么都重要。我希望有那么一天我能跟小乔能够过上属于我们俩的生活，不再让那些啊看不起我们的眼光在背后嘲笑我们。或者说其实很多的粉丝朋友们可能通过看我的视频啊，还是不真正的了解我。其实我在想，如果说患者是我们的粉丝朋友们，
像我一样啊，出生在我这样的家庭，还有从小到大，自从懂事的那一天开始，基本上都是完完全全的只能靠自己，没有父母去为你安排打算，能够走到今天，你可以吗？今天我还看到一条评论啊，就是说小伟30多岁的人啊，连几万块的存款都拿不出来，怎么样子怎么样子。其实这个钱嘛，每个人，有些人可能没有钱，他也会说他很有钱，但是有些人很有钱，别人看他都没有钱。谁有多少钱，多少才叫多，我觉得这些我们就不去过多的想这些问题了。所以说我们人，每个人，我希望啊，在我们不管这个社会怎么现实，我们还是要实际一点，只有实际才是真实的。好了，感谢我们一直以来关心支持喜欢鼓励祝福我和小乔的每一位五湖四海的家人们，谢谢你们。小伟永远记得你在我的视频下方留下的美好的对我和小乔祝福的评论，我同时我也希望全天下所有的人都能够幸福，在婚姻当中的人，我希望你们都能够找到自己喜欢的那个他，好好的把日子过好。好了，家人们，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总有人觉得你过得体面，却不曾问问你都经历什么。总有人觉得你眼中失眠，却不问好与不好。他们不知道你为生活跳得碎发，只看见你把酒言欢。